这一颗卡努台风呢，在今天时间到越晚，整个风雨会越来越大。首先带您关心，在阳明山现在雨势已经很强劲，也出现最大阵风来到11级。而根据气象局观测，今天凌晨12点开始到早上10点多，在小油坑的测站累积雨量已经达到107.5毫米，同时在双北地区也不断传出灾情。怪风强袭，树丛整个吹歪，中台卡努侵袭台湾，台北市被列为陆上警戒区域，尤其阳明山雨势明显，出现最大11级阵风。记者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在台北市阳明山小油坑这边呢风势现在已经变得非常的大了，不止呢可以看到这小油坑的雾全部完全被吹散了以外呢，旁边这个矮的树丛也是一直被吹得剧烈的在摇晃当中。根据气象局观测，3号凌晨12点到早上10点19分，小油坑测站累积雨量已经达到了107.5毫米，预计可累积雨量达到了150到250毫米。至于平地最大阵风，则是出现在南港，有8级阵风。灾情部分，截至下午12点半，新北一共有78件，包含路树倒塌37件、12件电线掉落、6件铁皮倒塌、5件停电等。至于北市一共有49件，但镜头再转到台北车站。走在狂风暴雨洗礼的路上，每一步都很艰难。民众冒着大雨撑伞，但下一秒干脆收了起来。还好这回台风侵袭台北，再无严重灾情传出，民众出门在外还得多加小心，才能避免意外发生。记者综合报道。台风逼近台湾，那么总统蔡英文他今天上午也视导了中央灾害应变中心。感谢大家的辛苦，总统特别准备星巴克咖啡与大家分享。特别准备咖啡慰劳辛苦部会人员。卡努台风来势汹汹，北基、宜兰停班停课。总统蔡英文上午接见行程取消，改为视察中央灾害应变中心。刚好我们现在碰到的是年度大潮的期间啊，那沿海低洼地区呢要留意海水倒灌以及积淹水。那么今天呢，已经有部分的县市停班停课，所以特别要提醒其他的县市的国人朋友，也要留意气象局的资讯，加强戒备。刚从确诊中康复，总统除了致辞拿下口罩，其余时刻还是口罩戴紧紧。行政院长陈建仁也陪同，要各单位做好防台应变，加强防洪排水系统的设施准备。第二呢，是划定警戒区域的进行管制。第三，我们要呼吁民众呢，避免前往海边或者山区来活动，提醒民众减少外出。毕竟上次台北放台风假已经是2021年灿树台风侵台，但当天刚好是周日，多数市民没有放台风假的感觉。真要说上班日放台风假，已经是将近4年前2019年的米塔台风。台北市、新北市、基隆市和宜兰县都停止上班上课。我要在这里请新文化部组呢，利用多元的管道呢，来加强宣导，呼吁民众呢减少不必要的外出。台北市民终于等到盼了好久的台风假，小确幸得来不易，但也要注意防台，避免不必要的外出。记者陈明华台北报道。